摔下去别怪我。等等我，等等我，等等我！哎，丫鬟一漂亮就没良心。等等我！你不知道我摔下车了吗？你不是说坐稳了，摔下去不关你的事吗？老板，请你开开门，让我装进后门。打烊了，你站在来吧。老板，我拜托你行个好，我的脚不快不行了，求你开开门好不好？打烊了。你要人家死，还是要我让你死？赶快抓药给他，不然我让你人头落地。大人，对呀，我说，这世界恶人叫恶人整，我上海滩来的，了得很。老板，拜托你把我找那副药，拜托。连谢也不谢一声。嫂子，我走了，你不用谢我了。老板，麻烦你快一点啊，大爷。谢谢您啊。No thank you， 不客。真没出息，向下地就是向下地。回客栈。哎呀，漂亮的马也没良心。又走了。啊？你干什么？又走了？因为 A for apple, B for C for cat and D for dad。少爷，你的胃可真大呀。其实呢，我不是要喝这么多的 tea， 我是想呢借用你们的茶壶一下。借我们茶壶干什么？干这个。你们的茶壶果然货真价实。好酸呐！你就是 Mr. Jim 吗？你我无冤无仇，你找我干嘛呀？无冤无仇？你打死我堂哥不是仇，难道是恩吗？我没打死他，这大家都看见了，我们就随便打了几下嘛。他连根汗毛都没掉啊。好，今天我倒要看看你会掉几根毛啊。你们小子别以为你是上海滩来的我就怕你。上海滩算什么东西？上海人满脑子都是钱，能有几分真货呀？我看说的没错，上海人只想要钱，这路拳叫要钱十八掌，这招叫欠债还钱，这招叫钱来伸手，这招叫冤头了。上海来的怎么样？嗯，大爷饶命！哎，大爷饶命！我真的没打死姚七的，这他们打的不是我打的呀！哎呀，你快出来！All right, one, two, three, four。我想问你一个问题，你猜吧，我现在最想干什么？啊？不知道。刚刚呢？茶我可是喝太多了。意思就是说不客气哦。Oh, by the way， 不要叫我小杆，好土啊，叫我英文名字 Leonardo DiCaprio。 Leonardo DiCaprio 音这解剖以后才能知道。好，那就麻烦你。不客气不客气。什么叫解剖啊？待会儿你就知道。对不住，家里有这个，coffee tea for me。 我来，这酒没有秋荷，你少跟我来这套，就算你化成了灰儿，我也能认得出。你这个老头在说什么啊？谁是秋荷？他是你丈夫啊？
漂亮，不是她，是另外一个。你是谁呀？你猜到底是什么东西呢？ G-O-G-O-U-T out go out 滚！你小子说话可礼貌点，我家老爷是咸昌县的首富。什么咸昌县的首富？还不是商下土包子。少爷，我啊，上海滩来的 American English 的大财主，我不想见多少。你这个土财主算是个什么东西？我懒得理你。出国，跟我走。凭什么带他走？你问他呀，他卖身葬父母，跟我立的字据契约，他自愿卖给我。怎么着，想耍赖呀？咱们到法院打官司去。哎呦，哎，这是干什么呀？这是怎么了？ Contract, let me see see。你呀、啊，少给我卖弄这洋文，在我面前一文不值。我说契约拿来给我看看，白痴。凭什么要给你看啊？我呀，不会办在那份上，把它随身带着。我让你撕啊！要看，咱们到法院，让法官去看。哎呀，有的事吗？没有，他认错人了。啊，对呀，大爷，他在我们这儿已经住了十好几年了。他叫宁儿，哪儿叫什么秋荷呀？哎，你们大家说是不是啊？啊，是是是是是。哎呦，你还我听到了没有？根本就没有秋荷这个人，要是有，那就是你贩卖人口，根本就是犯法。老爷，下车吧。啊，到了啊。好、哦。哎，您慢着点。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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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。才给还魂吧。也对，还是叫我的英文名字好了，还记得吗？ Leonardo DiCaprio。 我是说你那笔钱千万别乱花掉了，好好用着它，做了正经的生意，讨房媳妇儿，好安定下来。我会娶一个好像唐嫂这么好的老婆。这笔钱我也想好了怎么安排，我会让你知道。